嘿，欢迎来到今天的丰盛奥文哈。今天要选的3张牌是这3张，1、2、3哈。那同时带来的领取好运呢，我来看一下哈。这是告诉你说，最近你可能有交往的对象，或是反正你最近的这个对象哈，无论交往啦，或是已经有关系在一起关系不错的时候，都会有一个不错的进阶，跟最近会有一个收获，或是就是说，如果你可能是暧昧关系，或者在交往的话，可能最近有机会确定关系哦，因为2个人能量已经达到一个调和平衡的阶段哈，该收获了。那如果你们是已经正式交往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个更大的境界哈，感情会更加浓烈，会更进一步哈，会更亲密，然后关系会更紧密哈，然后彼此的认同感也会更高哈。总之呢，今天的领取好运就是你与人的关系，尤其是你亲密关系、亲密爱人的关系、恋爱关系的这一个关系哈，都有一个很大的境界哈。好，希望能够为你带来好运哦。那今天的选牌就这3张，1、2、3。如果你需要看更久的话，可以按暂停。如果已经选好的话，那我们就开始吧。来，接下来是选到1号牌的朋友哈。今天的题目是：你们2个到底适不适合？你们2个相处适合吗？你们最终合适吗？哈，你们就是你们契合吗？各方面的能量哈，帮你看一下哈。来，好，来大概做一个能量的，来，好。哎，看一下哈，目前这里也算看一下水能量各方面，这是能量。目前以元素上来说哈，就是以成分上来说，你们是不是在同一种成分上面的哈？但是我有看出来那个节奏感、那个平静感、那个隐晦的感觉，就是它有一种往内的力量的感觉，甚是契合的了哈。只是必须说你是比较，就是你在爱情里面你是比较愿意付出、比较愿意牺牲、比较那一个的。可是他的爱情的观点，你是比较需要有一种陪伴的感觉，有一种伴侣的感觉，有一种玩伴的感觉哈。因为他本身我看起来他还蛮在乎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哈，他其实还蛮在乎朋友的，所以你的存在对他来讲，第一，他可能也会觉得说，很简单，他需要他朋友也喜欢哦，他朋友的意见也很喜欢，他也希望你会喜欢他的朋友哦。总之，他比较不像是只在2个人世界，他就会满足的啦哈。他的生活是他需要蛮多的平衡感的，他需要平衡的时候，他的人际关系都必须平衡啊，家人、朋友、爱人这些都是需要平衡的哈。但是你的部分的话，你反而比较容易投入爱情，比较投入一个关系里，然后比较多牺牲哈。控制欲也比较高一点哦哈。然后可是这个会带给你蛮多的自我困扰了，因为他可能跟你这方面比较没有共识哈。你可能要忍耐一点，你可能要忍耐一点，他其实还有很多时间花在其他人身上哦。来，他这对他来讲，这是他达成平衡的一个很重要的方式啦，跟你想要达成的平衡的方式不太一样。你可能会专注于他之后，你可能会把所有的时间都放在身上，可是他觉得这样子不健康，他觉得跟朋友一起啊，去跟其他人一起，这是一个很正常、很自然不过的事情了。他也并没有说要因为他跟他朋友出去，跟他的家人陪伴时间，跟其他人陪伴时间，而牺牲掉你的时间，或是你比较不重要，不是？他认为每一件事情都是很自然的，都是很自然的发生，很自然的存在，他并没有分别谁比较重要哈。但是我还是可以觉得，你可以慢慢的提醒他了哈，提醒他，你也可以很重要哦，你也可以比较重要，也可以啦，然后让他去调整一下哈。毕竟很多私下的事情，你跟他可能会是最亲密的，你会了解最多的。你也有可能除了他的家人了解他之外，他有某一些的方面、某一些的角度是你最了解
好，这方面你可以抓住这个方面的信任度哈，让他的关系更紧密，你的关系更紧密，然后让他花在你身边的时间更多了哈。这一点一开始看到了说这部分是原本是不一样，但是还是有方法可以。好，来，好，你们原本相信的东西，可能其实你不用太在乎那个前面那些，那个都只是方法。那其实你们两个相信的在一起的价值或什么，其实还蛮接近的，蛮接近的。只是因为生活的方式啦、环境啦、本来的故事啦，或什么是就不太一样啦。所以前面这个交往相处，这个需要蛮多事件。蛮多事件，什么叫蛮多事件？他必须要经历非常多次，跟朋友出去的时候带你去，或是不带你去；跟家人在一起的时候花时间，今天去一天，然后反正就是他需要很多时间去练习他的时间分配在你身上、朋友身上、家人身上，然后再做慢慢的调整。然后他跟朋友出去的次数也会慢慢的减少或什么，这些都是要花时间的。哦，当然不会说减少到完全没有啦，可是他会需要花时间慢慢的感受。你的存在也非常重要。好，必须说，因为有的时候我们要认知到哈，家人、朋友、爱人这三个顺序比起来的话，你其实都是最慢进入这一个生活圈里的，所以你要给他一点时间。如果他是这样子，你要给他一点时间去调和这一个顺序，或者调和这个分配的比例了。然后因为他跟你的模式不一样，你的模式比较在乎。一下就投入进去了，然后就变得比较热恋，然后整个花时间就在上面。但其实我给的建议是不要讲我给的建议是你可能只要投入你想投入的70%就好，剩下30%留给你自己。我甚至希望可能要更多，可能留给自己40%，投入给他就60%就好。更多，或是你可以换过来，或是就你投入给他就40%，留给自己更多时间。其实。这样子各方面会更健康之外，在一起的时间会更扎实，更多的珍惜。相信我，这样子会更多的珍惜。然后慢慢的调整到你们会发现时间不重要了，只要有在一起过就好，有在一起过就好了。每个礼拜有在一起过就好了。那个过不是过下去，而是有在一起到就好了有过，你理解我的意思因为。在一起的时间很精致啊，很扎实，所以长短就不重要了有见到面，各方面就会慢慢的变好了。需要时间。你这个人相处，你们的生活心是不需要花时间调和的，但是模式生活的方式需要调和看一下好，这个 OK， 好，再继续翻哎呀。掉了2张，好，3张了，给出来好，顺序说着反而是，他其实他为什么我相信他为什么会比较需要朋友的原因，是因为他自己心里有一些感情上的缺陷啦。那个缺陷是因为有些伤害很久以前造成的，然后他心里崩塌过，但是他建立起来了，所以他把它收得很深也因为这一件事情，让他自己对自己的感情价值、生活价值、生存价值、朋友圈的价值、人际关系的价值，他定下来了。这个非常难改变他已经好不容易在这方面找到价值了之后，然后当你加入进来的时候，对他来讲，他必须要调整他需要重新定义，这确实是要花一样还是要花时间然后你这边给的建议是，你这方面也是跟他不太一样，你这方面是觉得说相处起来你们就会只要相处了就可以。相处了就会找到自己共同生活的方式，相处了就会找你们两个的模式，但是对他来讲没那么快，因为你可能比他更知道感情的模样是什么，你可能比他更相信爱情应该是什么模样，你更敏感着爱情的样子，你更敏感所有的爱情故事的走向，你更知道很多爱情故事的模式，但是对他来讲，你跟他的关系就只是一份特别的关系而已。是
开始之后就要开始学习，开始之后才要开始练习哈。然后把顺便方面哈，对他来讲这是一个很新的感觉，你要给他一点机会。对他来讲这是一个很新的感觉哈。然后等一下哈。对他来讲是个很新的感觉，然后其实他不是的，很新的感觉，该怎么说？就是他其实原本啦，他原本没有觉得需要把爱情放这么多，但是他原本也可能没有爱情有一阵子了，或是他没有认真想要爱情很长一段时间，然后他开始觉得你很重要，所以。他也在练习，他也在学习那个过程，他一步一步的在知道你的重要要怎么在他人生里放位置哈。所以你说你们两个适不适合呢？我觉得初期需要一点时间去调和，需要一点时间去学习，需要一点时间知道其中的面面相哈，才可以去做调整了。他这个不是这个，你跟他可能性格上啊，对世界的观感上。价值观上是一拍即合的，但是会发现生活面是需要一些时间的哈，因为你们两个的方向不太一样，哈。你是那种跳进水池里的那种感觉哈，他不是，他是可能会先看看那个水池，想想这水池是冰的冷的，然后是热的还是温的。然后他会慢慢的用手去试，用脚试，然后伸进去一点点，然后再看看过膝盖，然后再过腰，慢慢把身体降进去，然后来感觉到说身体是感觉温暖的还是热的。如果太热，它会上来；太冰了，它会上来。然后他也会感觉到说，可能我也蛮适合这个温度也可以哈，但他会开始想说，可能要再热一点，要冰了没？就大概是这样这个顺序，慢慢的。但你就是跳进去之后，反正我就是能适应。我跳进去之后我就知道，然后不太一样的一个。在爱情上的概念了哈，来，那再帮你看看它这个部分哈，帮你看看你们的走向哈，带你看一下。我要问的是，他这个直接用一张牌来看两个的合不合适的一个程度，再看再把它扩散起来看好了哈。好，就这张。你们两个差有一点点距离有一点点距离，需要花蛮多的时间去打破某一个隔阂的。两个原本就存在一个隔阂，那个隔阂并不是因为不是你们不适合，而是你们彼此少了彼此的爱情语言。我就看到是那个隔阂很薄很薄很薄，其实很快就可以突破了。可是它存在，它很明显，它可能是只要它需要几个洞就破了。但是没有人把那个洞钻开，因为那个隔阂太薄因为它为什么那么薄？因为你们两个本身很契合，很多情况你们觉得你们其实适合的频率相等什么，然后可是有一些潜在的隔阂还没有聊到像是如果你可能在忍耐，在忍耐他没见到你的时间很多。但是你还没有突破去跟他讲，还没跟他去讨论，你怕跟他讨论之后，他就好像动了什么神经这样，或是他的反应你没有，你会害怕他的反应你没办法面对也有这样都是这样子的事情。但是现在隔阂需要几个洞因为他现在听不到，因为没有声音传给他，他现在听不到，所以没有要听的东西，所以你可能要跟他讲，他目前觉得都还不错啊，没有什么问题呀他觉得如果你没有讲出来，那就应该是没有问题，他大概是这样子的感觉他没有那么勤劳的一定要让他这事情再更好，因为他就觉得没事，只要没事，相安无事就是最好的。但是如果你有问题，你需要可能就相处起来说，你可能需要主动跟他讲这也不是说他不听，他不主动，而是他的性格各方面，他的模式就是这样子。好，来，那我再看看他。你们还是有蛮多的事情没有。你们如果真的要在一起，有蛮多事情要讲的啦，蛮多事情要讲一下的。很多事情没有沟通到，要在一起久，必须说，在选择一号朋友，你们在一起的时候，你们很欠聊天不要聊一些五四三，不要聊一些垃圾话，要聊一些内在深层的东西要聊一些内在深层，因为内在其他东西还没达到平衡还在一个很混乱的状态。
目前看起来是不是合不合适哦？我觉得目前看起来，如果你们什么都不做的话，是没那么契合啦。但是它方针跟各方面要修改的东西，它都出来了，就是你们真的很差。很差，很缺啦，不是很差劲的差，就是很缺聊很多内心的想法，很缺哦，因为他可能这方面真的比较被动。你去跟他聊，他会听哦，他会听得进去哦，他不会反驳你，他看起来不会反驳你，他只是这个情况需要听蛮多的，需要多听哈。如果你们相处上有这个事情需要面对哈，他是一个你没讲，他几乎不会感觉到你的想法的人哦。因为他也有他的观察力，但是他没有你这么细腻啦，他没有你那么细腻。你一定要迈开这一步，一定要去打开这一步，去戳破那个隔阂的洞，要戳破，然后才可以展开更好的。你会找到真正跟他相处的方式哈，他也会找到，他会知道原来有这些问题哈，他不会拒绝你，但是目前在他来讲好像没什么问题。但是你要把这个问题提出来哈，他不是一个会跟你，他不是一个你抽到神经他就会发疯什么那种人，他不是，他其实各方面前面还是很稳定，你可以跟他聊看看哈，这是你们关系合适的一个契机。好像这个部分过了之后，基本上没有太多问题。好了，我再看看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对他这边还是说你要你们两个关系的。你们的关系要更好真的是很缺多聊天啊，不能说沟通，我觉得要多聊天，聊一些比较内在很少聊的东西然后要用一种比较关怀的心要一种比较，不要一种应该说要像朋友似的聊然后要用一种这边是看到的是说用一种很未知的，就是你要把自己放到很空就是很原点的去问他，而不是好像你有带着各种偏见，你已经有很多经验，然后问他，他跟你分享的时候，你就开始给意见，不要这样子你要在这个时候要多讲，当一些倾听者。当你提到意见的时候，你就跟他讲说，譬如说，我觉得我们相处的时间有点少，你觉得怎么样？然后看他讲什么，而不是用一种指责或什么就偏见说，我觉得就是跟他讲说，我觉得太少了，然后我需要多一点，都不是这个方式，这个方式会毁掉这一个模式，因为他会觉得，因为他本身就是一个倾听者，所以你跟他讲说的话，他会变成一种指责，他会觉得很为难所以你也要学习当这，现在是两个人彼此的倾听者，再这样子慢慢沟通来交换听这样子，不要急着回，不要急着给意见，不要急着解决，先听完，我们都先听完，然后消化再看会是怎么样因为其实爱情牌在这边出来了，但是他跟这个牌在一起出来的时候，他比较像是说你们的关系要有一点要有一种好像你完全不认识他，他完全不了解你的方式来做一个沟通，就很像是说他讲的一切对你来讲都是新的，然后你的表达也是表达给他，好像是他本来就不认识你，你不要讲了一个好像，难道你不知道吗？我都做了，你难道你不知道吗？不能用这个方式要用一种更原始的方式、更原点的方式跟他讲说，我想法是这样子，你明白吗？什么的这样子也不是说软化，而是说你要一种非常原点的起点的方式去做沟通，而不是有太多的见解已经先入为主了这种不行去沟通方式，反正记得要彼此都要成为很好的倾听者那这个关系很快就突破原本的比较有差异的。很快就可以突破了啦，因为本身两个的磁场或频率是合的，因为这边所看到的问题都只有一个，好像内心的小问题，有一些飘在空中的问题，看得到却没有要问没有要提，这样子慢慢的会变成一种，看空中的小问题会不会变成一种天上掉下来的火把或者什么问题就掉在你们面前要你们面对。还不如你已经看到了，就我们来看现在关系还不错，还很柔软的时候就来聊一聊当闲聊，或是一种好意的来做一个沟通，这样子很快很容易就可以化解掉，它不是很难的事情，然后关系就会变得比较升级所以于是回到这个主题，然后合不合适呢？基本上有很多地方是非常契合的，然后你们本来就应该可以在一起，但是如果这方面的沟通、这方面的聊天没有聊到心底的话，时间一拖长的时候，会变成某一些微爆弹会在某一些的小小的不平衡里面就爆发出来然后对方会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
因为很多小东西没有先沟通起来突然就跳级一次爆发起来，是对方会完全不知道什么事情因为他就是这样，他其实很难发现那么多事情啊。记得我刚刚讲的只要你不提，他就觉得一切没事，一切都蛮好的。但是你提了，他其实会听好，这就学到1号牌的朋友记得我刚刚的一些提醒希望能对于你跟你想要交往的对方，或是你已经交往对方有一些方针可以走了有些方针可以提示你可以解决暗示你，希望对你有帮助如果喜欢记得按赞按赞的影片很重要谢谢你来听。然后接下来是选到2号牌的朋友今天的题目是我们合适吗？我们在一起相处适合吗？我们之间有什么问题呢？这一题我不太确定你们是已经交往的人，还是已经在一起呢，还是正在交往还没在一起，还是暧昧阶段还是什么的还是你在暗恋任何人或什么都 OK。我帮你预测一下你们两个在一起的情况，或是有什么关系、什么内容是可以注意的提醒你一下这样子的话看一下，就是6 pages 原始的5 purposes 的 OK 好其实我发现他不太理解你的作为啦必须说你的要求、你的价值观、你想要做的事情、想要特别，我跟你说，他感受不到你的暗示，他感受不到你，他不太理解，他感受得到，但他不太理解他这边看到的是他觉得跟你在一起很舒服很开心很舒服，感情也不错。但是你内心有一些东西，什么小小的别扭心中有一些他感受不太到。他喜欢的他比较能够感受的东西是眼睛看得到的一个五感里面比较眼睛看得到的、闻得到的、吃得到的、摸得到的这个东西，他在组合这种理解。然后你比较重视一些内在精神面的一些内在的小心情小剧场，他感受不到你不讲出来，你用暗示性的，他感受不到，然后暗示性的他会猜错这部分你们不太契合啦但是你可能要更多表达一点那你会想说，那他为什么不去认真的感觉一下？你想他猜不到啦，他猜不到他很努力除了这一点之外，他其他部分都会做得蛮好的，可是他就是猜不到你内在想的那个东西，因为太深层了，我要怎么说？你背对着他，然后你的手指比2、比3、比4，他猜不到，他没办法从你的背影或什么这种，他猜不到，除非你跟他说，他才知道，他不太知道这种小小的一些暗示，这些非常细微的暗示，他猜不到所以你们如果相处起来的话，可能会有一些问题我是希望你，我觉得，因为他其实有问题，他会讲出来。他其实愿意讲，他其实蛮愿意讲。他有点比较 pure， 他比较傻，他有点傻，他有点傻乎的。他没有像你那么敏感的可以猜到这些东西。他就算有感觉到，但他也没有那么有能力会猜得这么准。所以你可能尽量要多表达一下，又表达一些明显一点的事，让他知道你的各种喜怒哀乐他才接受得到。然后再看一下两个人相处上好，这样子这第2张牌还是一样这都是类似的其实他对你蛮好奇的啦即使你跟他反映一些你心里的想法的时候，他常常还是会觉得说，是这样吗？他没有听过，他不知道，他没有想过，他在你身上没有观察到。你对他来讲是一个很特别的人他感觉对他来讲是他从来没有遇到这样子的人。其实他觉得他其实你蛮难对付的啦，就是蛮复杂。对他来讲，
他比较简单，他的生活、他的朋友圈、他各方面看起来好像蛮多朋友的，蛮复杂。其实他没有，他其实很单纯的，反而是你这里有非常多内心的东西，太多内心的东西了。哦，然后你的很多价值观，你的什么东西，对他来讲都，他没有觉得沉重，但他觉得好复杂哦。然后他很好奇为什么会这样子，他也没有觉得这是个很麻烦的事，或是很负担的事，他没有，他反而觉得很有趣、很特别，各方面的哈。我反而觉得你可以让他感觉简单一点啦。目前他觉得有点复杂，有点难。我怕说整个东西会弄巧成拙，本来他也觉得很有趣，最后他觉得好困扰，他想不通。因为如果你开始跟他施压了，开始在要求或是开始在埋怨他不了解的时候，他就开始有压力。但是其实他都觉得都还好。哦，他就觉得你就是这样子，你就是这种人啊，有什么很特别啊？你的人就是会这样，你是比较敏感的人，跟他比起来就比较敏感的人啊，想的就比较多啊，吼，对世界的感觉比较多，对世界的想法、建议、意见也比较多。他觉得 OK 啊，就只是跟他不一样而已。他们现在想起来就是这样。其实你们两个人说合不合的话，我觉得他可能接受你的程度比较大啦。然后你这边可能因为有很多心理的问题都没释发出来，可能你会有一点小小觉得说对方好像不会理解你。不会了解你，或是跟你觉得距离很远，其实都还好，这只是你们两个的不同所造成的差距哈。但是我相信他对你的感觉是蛮好的，至少他觉得也不能说包容，至少他觉得你的存在对他来讲没有太多负担，他觉得很 OK 很舒服啊。因为他这边的牌开起来不是就是这个六圣杯、九圣杯都是一些开心舒服，可以炫耀的，也有虚荣感的，就是他觉得。还蛮好的、啊，就是好的哈、然后他心态上也觉得很 OK 啊，他能给你，他能够为你做蛮多事情的，还可以给你带你去很多特别的地方啊。但他也不会他也不会有压力说带你去会不会觉得不好玩啊什么，他只会觉得说那些地方不错，去哪里他就会带你去，想要去看什么他就会带你去，想买这种东西给你他就会买给你。然后相处起来应该就是这样，他比你当然相处起来他。我觉得他单纯很多啦，哦，简单很多，不能说单纯很多，简单很多。来看一下，更多哈，来看一下两个人的能量那些对比啦。这个题目我是觉得比较单纯一点，很容易翻出一些差异性啦哈，所以比较好讲，就讲比较快哈，很怕把简单的事情一下这个就讲完了哈，我尽量讲多一点哈，把时间讲完。好，我再帮你们看一下两个人的哈。好，这边我直接感受到是你可以多欣赏他那一些比较简单的点哈，因为对相较起来你太复杂了，然后跟他比起来你太复杂了，但是你觉得很正常。可是我这边看到是说，你可以跟他学习一下，看待一下他一些很简单的点，哈，那个简单的点里面包含了蛮多的对人事物的一些温柔。哦，他其实蛮关心旁边的人哈，他会用一些比较简单的方式、直接的方式去保护和关心别人，他对你也是哦。然后他对你的期待或是对你的想象，其实都是一些丰沛的啦，很饱满的，很幸福的。他其实对你的存在来讲，他心里是觉得蛮幸福的。所以你说合不合适呢？对他来讲，他觉得很合适；对他来讲，他觉得很合适。可是对你来讲呢，可能你心里有一些小剧场、一些小想法、一些小声音，在打扰你。我觉得他在那些东西在打扰你。我觉得你反过来去看一下他他的那个简单我跟你讲，我觉得才是比较适合你的它能够治疗你这种很复杂的小声音很多的那些东西。当你的要求再降低，也不是说要求，就是你原本以为的价值少一点，你会觉得这个感受很舒服。觉得其实我只能说他蛮适合你的。你适不适合他？我觉得目前看起来你比较会带给他困扰，但是，我觉得还好。你现在听完做一些小调整，不会对他有任何影响，因为他现在已经都觉得 OK，反而是对你自己个人的心态上或是心情上比较多帮助，对。当你开始听到我刚说的，然后做一些调整之后，好的牌就出来了。我开始把一些提醒讲完之后，好的牌就出来了。
记得哈，其实你们的关系蛮好的，你们关系可以很好哈。要更好就，你内心的那小声音什么的，就不要在他身上发生。你可以在别的事物拥有那些小声音、小困扰、小剧场，可是对他不用哈，因为他的简单，你那些内在声音再大声，他都听不到。他需要的是一些直来直往，不能说很直，就是很明朗、简单的表达，对他来讲接收的很快。好，你也不用担心会破坏他心里，现在已经觉得很好美好了，没有啦，他也会觉得要更好，因为他觉得，因为他内在其实他内在是丰沛的啦，哈，他内在是丰沛的哈。你不要担心这个牌出来的时候会毁掉什么，我觉得还好了。我觉得这个牌在这里出来的时候，比较像是说，因为他这出来的时候，他这里又出来，他又出来这个，我觉得他比较像是说，现在的情况哈，很像是你们两个的能量，就是很像是你们两个从别的低谷一起回来到这一个好的时机点，然后在一起。好，这个里比较多，但是他这比较像提醒我说，他现在的简单单纯不是原本就有的，而是他慢慢学习而来的。他的人格各方面已经塑造成这样，是因为可能以前的事情让他塑造成，他是这样爬回来的。哦，比较有在提醒我，这段比较有在提醒我说，他也不是都没有受伤过的人，他内在也不是那么强壮的人。那他现在是变强壮了或什么的话，因为这里出来的时候，我就觉得 OK，这就是已经后面的事情了。反倒是这里哈，你做了一些调整之后，我开始对于你讲到现在做一些内在心境的调整啊，或什么的时候，好牌就出来，然后他就顺这个意念走。其实你们的关系原本就很好，你的调整对于你们的关系加分非常多哈，可以再重复讲一次好。然后我再帮你看翻翻它啦哈，看得更多。其实这一组我觉得还蛮顺的哈，只是事情要再简单化一点，这关系要看得更简单化一点。Terms of the Prince， Kiss us word。这负担哈，到10了哈。不知道为什么，我突然觉得他其实有感觉到沉重感，但是这个沉重感被圣剑国王跟钱币侍者化解掉了。哦，因为他这个出现的时候，我觉得他有一种开创性、思考性、未来性、野心，突破了这个。他原本有的沉重感，就是说他这个沉重感让我暗示了我说，他的人生并没有一定需要你，或者没有一定需要一份爱情。应该讲说，应该没有一定需要爱情。他其实一个人或各方面，他本来就过得很好，但是你的出现哈，让他有一种新的感觉、新的生活感、新的扎实感、新的生命力。有一种新的生命力才刚起来，有一种新的生命力、新的对生活的向往或什么，在他心里浮现了一些新的想象哈。所以他原本觉得爱情在他的人生里会变成是一种负担，会有一些沉重感的这个念头还是有，但是反而觉得他会开始觉得说他没有意识到说这是甜蜜的负担，但是他意识到的是说难不倒他，他意识到的是难不倒他自己，他觉得也还好，这是本来就应该要有的负担。因为多加了一个人到他的生活里，这是正常的负担。可是因为他内在出现了这个那个宝剑国王的时候，就会觉得说，难不倒他啦，他很多事情他都能够化解哈。他觉得他用一种够理智的很坚韧的哈，然后他有一种初始的心，他觉得还好，什么事情都可以从头学从头来，没有什么不会很难。好，然后他其实到现在他还没有特别去设想到你的内在有很多的困扰、很多的想法，但是他以这里牌出现的时候，他反而你相信一下他可以解决你内在的一些困扰或什么，你只要跟他说，我觉得你需要跟他说，他是有能力照顾你内在心里的一些困境的，他有哈。好，相信他一下，来我再看一下更多，我们来再翻翻哈，没有意识的翻看看有什么我能看到的提醒哈。好，
这样子出的话哈，这里我觉得比较像是说，多相信一下哈。这里我觉得比较像是说，你们两个是走在一个同样的方向啦，你们是在同一个方向感的伙伴，你们是走在同一个路上的哈。然后你们慢慢会分担彼此的一些压力，哈，因为你们开始对彼此，如果相处下去的时候，开始会理解对方内在的一些不为人知的痛苦、伤痛、挫折、过往，好，然后你们可以互相扶持，哈，因为你们两个相信的人生的价值观其实蛮接近的，只是你们对于表达情感、表达内在的方法是天差地别，所以两个需要互相学习。第一，他需要学习他去探索你的内在，他需要学习这一点。他原本是不在乎去探索别人内在，他需要学习这一点。第二，你需要学习去分享你的内在，用一种很直接的方式让他知道，这才是一个权限沟。好，第三就是好好的听，而不是太快的做批判，太快的给建议。先好好的听，先好好的消化，也不要都是。先分享都听就好了，不用给意见或什么，也不要给你自己原本经验的建议，好，让声音在脑海里消化，它才会变成两个人的爱情缘，才会变成两个人共同的声音，然后才会听到一样的声音。都先听，然后在两个人之间的空中，这声音在徘徊，才会变成是两个的声音，才会变成两个人的主题。相信这一点，因为你们是走在同一条路上，哈，还好啦，你们并不是硬凑在一起的。本身你们两个是有一些其实你们是本来就有一些很基本的牵连啦，哈，这牵连包括了很多哈，各方面外在的、心理上，你本来就很吸引对方了啦，哈，所以也不用太，其实也没有太多，其实就是你们两个本来就会在一起啦，哈，只是我一直看到有很多风里，因为他那个。风元素在现在翻到现在其实是乱的啦，让我一直觉得这个风元素，因为我看到他那方面的时候，他其实没有这一个思绪混乱，因为他那边的思绪都蛮坚定的，所以他一些混乱的风，我觉得是来自于你这里哈，对爱情的想法，对爱情的不信任，一些挫折感还没有离开，然后对一个好的关系的想象跟你自己的应对符合度多高，都想太多了，其实应该好好的欣赏一下。你们相处的小甜蜜，我的意思是说，不是欣赏他，欣赏你们两个相处的时候的甜蜜，去珍惜那一块就好了，不要太多的要求哈，因为关系会慢慢的变好，好好的去理解彼此的付出，好好去理解彼此的声音，好好去听彼此的声音，好好去感受彼此的一些小动作，好好去理解彼此的一些爱的语言，然后付出的动作，他的爱是怎么转换成一些小动作的一些付出，一些关心哈。去理解这些就好了，然后反正你们关系会慢慢的越来越深厚，越来越好啦。那些内在的一些小声音后，我觉得这个可以先不要听，先用一些身体去感受，去用一些行动去累积更多的两个人的相处的内容，比起去解决内在的小声音重要。只是内在的小声音可以用一些闲话家常的方式分享出来，然后两个闲话聊一聊，就是有这种好，我会注意到，好，我听到了什么这样子就好了，而不要说你这样说不对，我觉得你这应该怎么改，我觉得你这个应该怎样，这些就不用了，就听就是我知道了，好，我再想一下，我感觉一下，大家就这样子的沟通才是最好的，花时间去消化那个感觉，两个人的感情才会比较柔软，然后这些都没什么问题，这些就比较像是说，你们的关系是有一个很正确的火能量在领导着，然后你们是走在对的方向里，然后时间也对，然后两个会在一起的时间也对，两个遇到的时间也都蛮对的哈，彼此之间还有一些有一些有共感的默契，那个默契是来自于你们的过往的经验或小时候的经验，小时候的幸福感，以前别人对你的呵护哈，在彼此身上也有发生哈，这些大概是这个。好，总之你们两个其实是契合的哈，就记得要突破一些那些内在的小声音，然后态度过于困扰你哈。相信一下他，相信一下这个关系其实是稳定，相信一下这个关系其实很 open mind 的哦，可以多分享哦，可以多分享，他能够理解你，其实也能够同时学习去多理解他，好，让感情会更好哈，这个路走得会比较稳哈。好。这就选到2号牌的朋友哈，如果喜欢的记得按赞，按赞对影片很重要哈。然后里面的暗示跟什么，我真的希望能够给你一些比较好的方向，比较正面的一些对未来的期待啦哈。
无论现在你的关系是哪一种，在一起、在约会，还是暧昧，还是暗恋，都 OK 哈。记得里面的提醒，有的时候比我们知道到底是谁相处适合不合更重要哈。那些对于我们的一些做法上啊，和处理关系的一些建议哈，希望真的能够帮助你，对你有用哈。好，谢谢你来听。来，接下来是选到3号牌的朋友哈。今天的题目是我们两个适合吗？我们两个在一起之后合适吗？我们的个性如何？然后我们是在同一个区域的人吗？哈，我们是同一种人吗？大概就是这个方向的牌，我来帮你看看你们两个人。好，今天这题会讲的比较快哈，因为它的讯号是很冲突的哈，所以它很容易我觉得它蛮容易就找到讯息的。觉得这个哈，先看起来，目前看起来我只能说，我觉得你们还在走在变合适的路上，就是说你们原本是不太适合的啦，但是他这个走向是对的啦，他有一个感觉是说你们两个人往的那个一起走的那个路的尽头是有丰收的收获，但是你们现在还在往那里走的路上哈，所以你们还需要花更多，因为他的意思是说你们本质上是没有一开始就合的啦。但是你们会越来越合，你们会开始熟悉对方，开始理解对方哈，彼此对彼此的好奇心会加重，也因为一开始有的好奇心，才会慢慢的理解对方哈。你们两个是有对彼此是有耐心的，是有缘分的，是有时间，你们的相处，你们之间是有时间让你们了解彼此的哈，不是一开始不合就打散的那种，就是有一些重要的牵连哈。然后你们内心都有一些别的挣扎啦，旧的伤口或什么的哈，所以才会在这个相处的初步没有办法很快的就把自己给别人，因为太多的想法在里面，然后让你们其实是你们让这个进度变慢的，然后因为你们也不太认真的去分享彼此的内在哈，也没有很敢去分享彼此的内在，所以好像都在一些猜来猜去的情况里哈，相处的很慢哈。都有点支支吾吾的，来再看一下。Stop time，你们心里都对彼此有一些想象啊哈，可是你们的想象，是不是哦？但是你们又，我就说你们其实有很想要彼此关系变得比较好，变得比较亲密，可是内在的一些彼此的内在一些伤痕啊，一些旧的过往、旧的感觉啊，之前失恋的感觉、旧的恋情的感觉，还在你们的内在盘旋着你现在的感觉，就是你现在的感觉不是新的，你现在很多恋爱的感觉都还是在复制旧的感觉，然后在这个感情上，所以就带着很多旧的感觉跟新的人身上哈，我觉得你们要排除掉哈。因为你们遇到新的人，对于新的这个人哈，其实你们心里有一种全新的渴望，记得要把他当成是一个全新的人哈，而不是一个，因为感情的模式有很多种，有很多故事线，有很多的故事的样子、故事的版本、故事的结构。虽然伤痛很类似，但是故事不同，好吗？伤痛很类似，但是故事不太一样。两个都有这个小问题哦，除了因为这样子让你们的对彼此表达自己、展现自己的速度变慢了之外，还被内在的一些旧的爱情模式困住了哈。不过星星牌出现了啦，哦，你许的愿望会成功，你内在想要跟这个人在一起，会在一起。但是对于合适度来说，其实还蛮辛苦的，因为你们两个都是蛮内缩的。首先，第一个，你们蛮内缩的，在感情上有点小自卑哈，蛮内缩的，不太敢愿意表达，这样就变成说两个了解彼此的速度会非常慢。但是星星牌出现了哈，你们会越来越好，但是速度真的蛮慢的哈。来，我来再帮你看一下，你看一下你们，看一下有什么
牌会给什么建议？看看有什么建议可以让你们关系变得比较好，不要投放在这里哈。好，拜托不要再收到一样牌了，给我一些新的建议，不要再收到一样的牌了。好。今天好容易抽到这一个，今天好容易抽到这个，他就是一直在觉得说，总是有一些出不去的感觉，出不去的感情，无法付出，无法全心付出，无法全力付出，对感情不相信，都开始内缩。这个牌很身上都有，我相信的哈。遇到新的恋情，遇到新的人都是会这样子，有点害怕，然后害怕又在失败，没关系。但是一次一次突破哈，我们要一次一次学习哈，把之前的经验变成已经学习完了，来这边啊，但是不要复制，你应该要有一个新的想法、新的崭新的念头哈。所以在这里看得出来说，你们的相处是会有收获的啦，慢慢会有收获啦哈。只是必须要有所转变，要有所转变，跟你之前的恋情要不太一样哦。就是你以前的做法可能导致那一份感情失败，但你现在就不能再这样做了哈。要一个新的自己，要一种新的想法，对他这个人要把他当成是一个全新的人哈，不要把一些类似的感觉，他身上有一些类似的模式，跟你之前交往的有类似，但他记得他终究是一个全新的人哈，因为愚人牌在这里告诉你的，你现在走出的是一个全新的下一步哈，下一步是一个冒险，它有喜怒哀乐，会有伤痛，也会有快乐，但是你一定要全新的走向下一步，记得他那个全新的感觉哈。全新的迈向那一步哈，你要把这整个事情看的是一个新的，它不是一个会把旧往的事情历历在目的事情再重新复制的情况，不是哈，这个是全新的，两个都有这个情况啦，因为它一直常出现复数，就是它这两个都有。不过牌面底下有好的能量在支撑你们，在给你们祝福啦。他觉得其实你们是合适的，但是前面需要磨合的、需要琢磨的地方比较多哈，需要受到的一些就是没有那么顺利，但终究是适合的。慢慢的，你们终究是适合的。只是现在这些前面的这个问题哈，两个人都有一些内在心理的事情要突破哈。只能说这里要给的建议是说，你两个要互相扶持啦，两个是可以互相扶持的。然后，也许两个是目前最能够倾听自己彼此内心的。好。我认为你们俩的相处方式可能会需要先从蛮好的谈天知心朋友开始做起哈，也可以模糊在一种好朋友跟交往的这个阶段，从这个阶段再慢慢去探索一下彼此的关系哈，不用那么快确定关系，因为你们两个好像还锁在自己内心的蛮多事情里面的哈。如果确定关系之后，我觉得会有很多的阴影会被复制出来。我觉得比较适合是在更多的探索，更多的变成是很要好的朋友哈，出去聊天，一起出去的机会多一点，制造多一点的相处机会，然后介于一种最好的朋友跟交往这样子的一个模式里，探索彼此，慢慢建立这个关系。我觉得你们会在自然而然的变成是很信任的伙伴，而且内在的事情也都聊够多了，然后也彼此有个依赖感。我觉得这里比较像是说，你们两个会因为有很多的伤痕或什么，然后造成彼此对彼此有个依赖感。我觉得这也是个不错的关系，因为它至少它是个平等，不是指谁依赖谁，谁会觉得很麻烦，没有。它这个比较是两个会产生一种相互的依赖感。合不合嘛？我觉得你们会找到一个新的模式，你会找到一个新的适合你们的模式。来，再看一下。好，照这个顺序来说，从顺着上面这个牌往下顺序来说，就是说，
你不要被那个未知感你对于两个人关系中往下走的那个未知感吓一跳，因为他这边告诉你说，其实你们两个会互相帮忙会协调出，会找出一个两个人，就是你们两个人的相处模式，然后慢慢的了，你们会有一种新的能量，是属于只有你们两个人相处起来的时候才有一个新的能量，新的火焰，是你们的两个人才有的热情，你们两个人才有的独特的热情然后慢慢的你会走到关系的一个分水岭，那个关系的进阶的分水岭两个就会自然而然的就成为确定关系，会对彼此的认同感很高，而且是心是系在一起的，同时一起进入了新的阶段然后很快的你们就能够享受到两个人在一起的甜蜜，只是前面会有比较多的一些打开心房分享。修正自己内在的消化过往的事情老师他会慢慢的就让你们会发现说，有一个人倾听你，哪一个人能理解你，哪一个人在你旁边。其实以前的事情你不会复制了，然后你会知道说现在的这个新的局面、新的样子是新的。前面这个人是新的，是另外一个人，而不是旧的人的一个类似版，都不是对了其中的。爱情的真谛，两个人的爱情的语言你们两个会找到，然后这个牌已经出现了你会找到，只是前面因为翻了很多牌，他只要走到这里的时候，已经走到第3排、第4排，他需要花一点时间前面的，所以相信我你们从一种最好的朋友的关系开始，慢慢往前走，这个方向会健康，而且会慢慢的顺利起来来，我再来看再看一下还有什么牌。就没定题目的水机的牌，看它有什么我漏掉的提醒或是我漏掉的一些观察。好，来，连翻6张好了。看一下以前看起来随便说什么观察，还是说其实你们两个你们两个是很好的伙伴，你们以后虽然你们两个前面是不合，可是你们两个是很好的伙伴，基本上两个有一些小小的互补作用，而且你们两个才是彼此听得到彼此声音的人选你们有两个有共同的语言，有两个有共同的爱情语言，共同语言都一样，两个语言都差不多，而且一样你们两个走在同一个旅程上面，然后你们两个要共同互相协持支持对方面对很多生活的困难面对一些人际关系的、外面的工作的、学业上不知道未来的目标，你会遇到蛮多困难的。可是你们彼此是非常重要的支柱因为你们是走在同一个旅行上、同一个旅程上而且慢慢的你会发现说，他一直在唤醒你一些过往的快乐的感觉你们虽然很多的不同，但是倾听完内在的声音的时候，你发现说他是一个。你从小到大内在就有某些声音，他是听得到的那个人，我必须这样说，他听得到你内在很多你一个人的时候才有的声音，对世界的疑问，对世界的疑问，对世界的不满，对社会的价值观的一些不认同，你原本不知道说跟谁说，或者你跟人说过了，然后没有人听得懂，或者没有人在意，这个人在意了，这个人听得到了，而且他跟你的频率跟他的反应都是跟你是雷同的他是跟你。我觉得跟你的节奏其实是蛮雷同，虽然原本的本质这方面可能是不一样的，但它比较像是你在另外一个世界的双胞胎，就是说反面世界的双胞胎，就算各种本质、各种东西都跟你是站在对立面的，可是它却是，就是说，如果你在你这个世界，你的号码是20，你的号码是19，号码是67，都无所谓，是一个号码，它就在它那个世界，你的镜面世界、反面世界是同样的号码的。人，然后你们现在是需要扶一起的，因为你们两个才有正反面，他是你的反面，但是你也是他的反面，所以这表示说两个是会达成一个很好的平衡的。
好，我这边只看到说你们就是在一个往上的岩石路上的旅程的唯一的同伴。我脑袋一直出现这个画面，从一开始翻就一直出现这个画面，就是也没有手牵手，也没有什么，但是两个就会并肩的往难题那边走去，一直有这个情况了哈。好，所以好像大概就是这样子。我还在思考说还有什么漏掉的，就应该是没有。我觉得这个都讲的，其实因为讲的很快哈，内容还蛮多的，而且这个我慢慢的挖掘到你们两个的契合的地方，而且发现你们好像一开始就走在一个对的旅程上面了，合不合适已经不重要了哈，只是反而是这个人的出现是必须出现在你的人生里的人哈，所以你可以好好珍惜跟他的相处，跟他的各种事情我觉得也不一定要到磨合，我觉得只要好好的去体会跟他相处的感觉，你们两个就会进步很多。即使不是在一起，但最后还是会变成很重要的朋友哦哈。好，这就是选了3号的朋友哈，你想的那个人跟你在人生里其实应该还蛮重要的出现，是一个蛮重要的出现哈。啊，这是选了3号的朋友，希望对于你看这个人，对于你想这个人，对于你看这份关系或是理解这份关系有很大的帮助哦。我觉得应该讲到蛮多方向感的东西了，希望你能够消化，然后消化出来是对你有用的哦，然后可以让你有更多的正面的思维、正面的思考哦，然后对一些未知的东西有比较正念的想象哈。我希望这就能够帮到你了。好，谢谢你来听哦哈，记得按赞哦。